紧接着要带您来关注天气资讯了。现在看到的这个画面是剑潭山上能眺望士林的微风平台。台北地区今天的气温，白天高温大约在34到36度，多云到晴，感受上会比较闷热。来看到高温的资讯，今天新北市、桃园市有连续出现38度极端高温的几率，尤其这个桃园中午前后体感的温度会来到40度，要特别当心。那么台北市嘉义县呢，有可能会连续出现36度的高温，台中市彰化县气温也会有几率达到36度以上哦。那么接着紫外线指数也要来关心一下了。今天大部分的这个地区呢，都是8到9级过量级的紫外线，还是要避免非必要的户外活动，注意防晒，多补充水分，并且慎防热伤害。另外，今天的风力有特别偏强的地方，就是位在新北市局部的地区，可能会有平均风6级以上或阵风8级以上发生的几率，外出骑车要减速慢行。紧接着我们要来关注一下今天的定量降雨预报。对流云系发展旺盛，从昨天晚上到今天早晨，这个屏东半岛、这个恒春半岛、花莲、台东地区都有局部大雨发生的几率。中午过后，桃园到台中的这个地区，还有以及中南部的近山区会有午后雷阵雨。桃园到新竹苗栗一带的山区可以看到，这边雨势是比较集中的，外出要特别当心。那么未来的降雨趋势，明后2天呢，台湾仍然是位在太平洋的高压南侧，南方也在大季风低压区域。大环境呢是吹偏东风，水汽会稍微减少一点，但这个迎风面的华东地区及恒春半岛有局部的短暂阵雨，基隆北海岸及宜兰也有零星短暂阵雨。午后要留意的这个雷阵雨热区就会落在中南部的地区以及北部的山区。那么周末的话呢，环境会逐渐的转吹偏南风，南方的水汽呢还会持续的影响到台湾。礼拜6华东地区可以看到及这个恒春半岛雨势都会稍微再增大，其他的地区转为多云。那么礼拜天的话呢，这个南部及台东不定时会有局部的短暂阵雨与雷雨，其他的地区多云，有午后雷阵雨。以上是这节的气象资讯，提供给您。